上次尝试制作了一条95厘米的裂空座冰箱贴，很多朋友觉得有意思，找我定制，还有朋友说想要一条黑色的闪光配色裂空座，尝试一下。这次打印还是用到这台超大 3D 打印机 Care Plus， 不过打印过程没有选择多色，因为实在太费时间了，而且太费料了，所以选择用磨砂黑来打印，尝试手涂上色，看看效果。本以为都是纯色，很好上色，但实际上色才发现这个料子太滑了，而且上一遍颜料根本遮不住，所以每个位置要涂完晾干再涂，反复4到5遍才能完成。所以相对多色打印，其实也并没有省时间，可能时间还要花得更长一些。不过最终效果还是 OK 的。那2条裂空座翻一翻，找一颗珠子。OK， 来看看2龙戏珠。磁铁的位置也有调整，预留了凹槽。磁铁可以粘贴嵌入，因为尺寸太大，所以身体中间都变成2颗磁铁，确定它作为冰箱贴可以更好的吸附。当然不只是冰箱贴，你还可以把它吸在你的书架、桌子旁边、衣架上，甚至是梯子上，反正任意铁质的位置都可以。